首先点选左上角储值消费选项，点选慈善收款，点选2月6号花莲赈灾，点选同意继续下一步，输入您的姓名，输入您的地址，不输入者填无，并点选下一步，输入要捐款的金额，输入您的电话，不输入者直接点选下一步。接下来到柜台缴费即可完成捐款。天佑台湾，天佑华联。